你好，欢迎收看6月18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肖佳慧。花莲县消防局高级救护队暨瑞穗分队新建厅舍，开工暨动土典礼6月18号上午在古镇醒狮表演带动下热闹举行。县长徐正伟担任主祭官，依循古礼焚香祈福，持铲动土。花莲县消防局高级救护队暨瑞穗分队新建厅舍开工暨动土典礼6月18号上午在古镇醒狮表演带动之下热闹举行，县长徐正伟担任主祭官，依循古礼焚香祈福，持铲动土。第三铲，功成俊心，万事大吉，现运昌隆。徐正伟表示，花莲县消防局厅舍新建经过了消防局提案争取经费补助，并且获得消防署大力的支持，核定总补助额度新台币2亿9203万元，让消防局人力封兵、瑞穗光复特搜大队等5栋老旧厅舍得以新建，希望能够更加巩固花莲县的救灾网络，强化整体的救灾能量。锦霄，吼、哦，这个人讲啊，计予消防安三暝两日空，吼、哦，给锦霄的这个工作环境要舒适一点，是真的是最重要的。因为啊，救人与水火都是一秒之差，吼、哦，所以要一定要有最好的精神状态，希望让我们家家户户都能在我们的消防能量管设的提升的同时，我们每一个家都能够是安全的。消防局长表示，消防局现有消防分队都有厅舍老旧、空间不足使用的情况，尤其消防人员长时间在这种环境下服刑非常辛苦，在各界的协助之下，消防局才得以觅得合适的厅舍用地，并且获得足够经费，逐渐改善消防厅舍的环境，希望能够给予所有消防同仁以及三大志工有最优质的服勤环境，有效维护花莲乡亲以及国内外来访游客生命财产安全。记者高双双，瑞穗采访报道。